回农村就是纯粹的陪伴我奶奶，快70了，我觉得她很伟大，而且她是一个很善良的人，她陪伴了我20多年吧。对我来说，我生命比较重要的东西就是陪伴。对于陪伴和青春来说，我会选择陪伴。我本身是一个独立摄影师，是以影像记录的形式去陪伴他们的，所以我就帮他们拍了很多照片，包括时尚大片的这个系列，所有底片的话差不多接近10000多张吧，成片有大概几百张，我想带他去看遍山川大海吧。